漫游台版亚马逊河，展开一场充满绿意的隧道冒险，获得金氏世界纪录最大的高跟鞋教堂。这里还原了电影《铁达尼号》的大厅。来顶楼的秘境就像在希腊圣托里尼看夕阳。哇，电梯一打开，竟然是复古的电视和怀念的大同宝宝。还有复古香肠摊车，这种玩西巴达哇怕影墙，有没有勾起你的回忆呢？来喽，阿嬷在乡下的大锅菜香哦。来台南绝对不能错过的道地好味道。老板，我点的鳝鱼意面好了吗？Hello， 大家好，我是 Emily。这次我们来拜访古色古香、充满人情味的台南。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你的鼓励是我们制作优质影片的最大动力哦。黑桥牌香肠博物馆，这里是全台第一家香肠博物馆。在朋友的热情推荐下 ，Emily 也来这里寻找记忆中不变的味道哦。复古香肠摊车，玩西巴达瓦帕恩墙，这样的时代你经历过吗？第一间黑桥牌门市原来长这样。黑桥牌创办人陈文辉先生的厨房，1:1的尺寸呈现，满满的古早味，有没有让你想起乡下阿嬷的厨房呢？在黑桥牌香肠博物馆里，每一个细节都藏有怀旧的历史感。50余年在台南成长茁壮的黑桥牌香肠，不仅串起了人与人之间珍贵的情感，更传承了记忆中不变的味道。不止如此，黑桥牌香肠博物馆更以世界的角度表达香肠的饮食文化内涵。民以食为天，始终秉持着良心事业的黑桥牌创办人陈文辉先生，留给每一个黑桥人坚持好心肠的企业文化。2012年，香肠博物馆正式落成。透过馆内打造远景重现的展览内容，让每位来访者更了解食品制造的真实面貌，和黑桥牌现代化制成的严谨与用心。博物馆1楼贩售区有贩卖各式各样的黑桥牌香肠礼盒、肉干、肉松、肉质等热门土产伴手礼，建议逛完之后再来购买哟。安平航海城，台南新景点安平航海城在2023年12月16日正式开幕。内部空间不只有入门处的铁达尼号大厅重现，还有顶楼的观景台可以欣赏绝美夕阳。喜欢拍照的朋友们一定要来哟。1楼还原电影《铁达尼号》内的大厅，整体设计为玻璃穹顶、富丽堂皇的装饰等元素，像是走入铁达尼号里的船舱楼梯。入门左侧有英国工业革命博物馆，馆内展示许多与工业革命相关的交通工具、军事器材、运动用品、生活用具及古董等5类展品与文物。安平航海城原为304兵工厂象兴楼，象兴楼早期是负责制作国军各式皮鞋、胶鞋等橡胶产品生产与研发，也是台湾蓝白拖最原始的设计生产地。但在2007年为配合市府水景公园规划而裁撤，仅剩象兴楼纪念建筑。荒废10多年后，由深源集水有限公司向文化局承租，全资整建为文化园区。设计内容以17世纪大航海时代多国文化为意象。园区除了介绍台南的前世今生，也完整呈现400年来台湾在世界所扮演的国际角色与发展历程，还提供西式与在地餐饮服务。Emily 最喜欢的是顶楼的观景台，这里有爱琴海经典的蓝白色系建筑，
不规则的灰白色石板路，让人仿佛置身希腊爱琴海风情里。远眺台湾八景之一安平晚渡的落霞与渔船，有没有一种就像在国外度假的感觉呢？四草绿色隧道，四草绿色隧道所指的是四草大众庙后方排水道的红树林区。这条河道因为两侧遍布树龄超过50年的原生红树林，自然形成一条弯如隧道般的景象，号称迷你版亚马逊河。四草绿色隧道的航行路线分成2条，分别为红树林隧道和四草台江之旅。今天我们要搭的是红树林隧道航线。在上竹筏之前，工作人员会解说如何穿救生衣，还贴心地准备了斗笠为大家遮阳。座椅是这种可爱的小板凳，别担心，因为船速不会太快，所以搭起来很平稳哦。来来往往的观光船一艘又一艘，不仅有国内游客，还吸引了不少外国观光客呢。船上的解说员详细地为我们解说红树林保护区的生态，里拥有五厘礁、水鼻子、蓝鲤、海茄冬4种红树林植物，还有水鸟栖息和招潮蟹、弹涂鱼等生物。四草绿色隧道不仅是游客的最爱，也是摄影师捕捉自然美景的绝佳去处。拍照时要小心一点哦，有些红树林的树枝特别低，一路上闪闪躲躲可是一大功夫。柔软度不太好的朋友，建议不要坐在船筏的2侧哦。这趟旅程中，我要特别感谢前座的乘客，一路提醒我，让专注于拍摄的 Emily 没有撞到头。虽是陌生人，却展现了台湾最美的人情味，给个赞哦！购票处的旁边有一座四草大众庙，庙中供奉的主神是镇海元帅。这座大众庙已有300多年的历史，是安南区四草的信仰中心。庙旁还设有抹香鲸博物馆，馆内展示了一对搁浅的抹香鲸母子标本，是目前国内最大、最完整的标本。除了鲸鱼标本，馆内还展示许多古老的生活用具和以前渔民的渔用工具，为游客提供丰富的历史文化体验。参观博物馆只需10元清洁费，如果凭船票还能免费入场哦。府城天险，为什么说这里是府城天险呢？因为在明郑时期，鹿耳门港道的地势险要，鹿耳门港道面宽水浅，退潮时水深不到1丈，船只容易搁浅，因此号称天险。旁边有座正门宫，正门宫是主祀郑成功的庙宇，有镇守鹿耳门的意思哟。旁边这栋有着希腊风格建筑的房子是守望鹿耳门四朝守望哨，傍晚时分，这里还可以观赏到落日的美景哦。北门游客中心旁边的景点，北门游客中心是由北门洗涤盐工厂旧建筑物群中的西南侧仓库群所改建。近年因应北门婚纱美地的主题，外墙除了有当地画家洪通的画作之外，还有各种适合婚纱拍摄的彩绘墙，以及各式的艺术装置，色彩非常鲜艳丰富。可惜我们来的时候没有营业，只好在外面拍拍美照咯。为推广北门地区，云嘉南滨海国家风景区将游客中心周围7公顷打造为婚纱美地，吸引新婚夫妻到此拍摄婚纱。现在就跟着 Emily 的镜头来看看哦。水晶教堂，水晶教堂在2014年全新打造完工，是一座象征着爱情的艺术装置，为台湾首座由公家机关设计的教堂，其设计源自关岛海之教会。
极简而纯白的水晶教堂充满异国风情。梦幻的美景是婚纱摄影及婚礼的热门地点。除了水晶教堂外，教堂周围也精心地布置了许多造景。Love 装置艺术，钟爱京城，爱情树幸福中，实在爱你，北门婚纱美丽意象，前来也杂货店。大家还记得脍炙人口的偶像剧《王子变青蛙》吗？当年剧中女主角经营的前来也瓦斯行，拍摄场景就在这里哦。在当时可是不少影迷争相朝圣的地标。这里是台盐早期提供员工购买日常生活用品的场所及娱乐中心。2001年，北门盐场停业后被闲置，直到2003年的空间再造，让这栋历史悠久且具在地产业代表性的老屋焕然一新。前来也杂货店贩售各式古早味零食及在地风格的纪念文创商品，是许多游客来到北门后一定会去采买逛逛的地方。旁边还有一家前来也创始店，老板娘说他们才是前来也创始店，只是这次没有标到前来也店面的使用权，所以搬到了旁边营业。我们也进去逛一下哦。里面好大，商品也很多，老板娘热情地帮我们介绍店内的特色怀旧商品，真是应有尽有。这一罐酒红色是台南400年的纪念罐，后面是南昆生55千岁 Q 版，然后这一罐后面是井仔角盐田。南部限定发售款沙士，在炎热的天气中来一罐，哇，真的太过瘾了！五分车的故乡乌树林休闲园区。乌树林糖厂建于1910年，曾经是远近驰名的白糖产地，在日治时期享有御用糖的名号。1983年，基于营业考量，结束乌树林糖厂制糖业务。2001年，一位来自台南艺术学院的研究生，因为对铁道的热爱，向台糖递交了一份开往乌树林的计划书，开启了五分车观光小火车的全新时代，为糖厂增添了新的生命力。乌树林休闲园区以五分车的怀旧之旅为主要特色，展现了铁道文化与相关产业的精髓。园区利用糖业遗产和丰富的人文景观，将教育、文化和休闲功能融为一体，创造出独特的旅游体验。这种结合过去历史遗产与现代休闲文化的方式，不仅让人们重温旧时记忆，也为游客提供了多元的学习与放松空间。虽然因为非假日的关系，五分车需要等到下午1点30分与旅游团一起发车，这确实有点令人小失望。不过没关系，刚好趁这个空档，我们来参观一下园区哦。在园区的广场有五分车家族的展示，无疑唤起了许多人的童年回忆。从蒸汽机车头运载甘蔗、糖包与石灰原石的繁忙景象，到承载着莘莘学子和通勤上班族的客车，这些历史遗留的车辆记录了时代的变迁。如今虽然斑驳，但它们蕴藏着无数动人的故事与记忆。见到这些曾经忙碌奔驰的火车，仿佛能感受到昔日生活的点滴和纯真的时光，令人怀念与感动。在倒班房中，还可以看到许多抢救火车的工具，仿佛把时光拉回到当年的忙碌场景。这里
曾是盗班工人放置工具和进行修车的地方。他们日复一日的巡查、修缮、铺路基和维修整木，为维持铁道的安全与运作而默默奉献。尽管旁边的火车已经老旧破损，带着岁月的痕迹，但眼前这些工具和环境，让人仿佛能看到盗班工人勤奋工作的身影，听见叮叮当当的敲击声，感受到那股专注和坚毅。园区中还有一个地方让我印象很深刻的是陶艺馆。陶艺馆这里能体验手拉胚陶艺，并观赏到琳琅满目的作品。对于有兴趣学习陶艺或纯粹欣赏陶艺作品的人，这里真是一个不容错过的好地方。馆内的吴老师是后壁高中退休的老师，是一位有才华又有耐心的老师。挂底碗就有所谓的挂底碗本圆碗这些就是挂底碗本碗。那这些碗是用手拉胚做的。什么叫无米乐？无米乐我都觉得要做到这4个字，你就会无米乐。只是动词，吃饭的吃食是食物名词，假性吃食物嘛，假性。那这个有点像副词的 Q 性，就是很节俭的意思，无讨债无浪费。所以你若假性 Q 性，你就无米乐喜欢陶艺的朋友可以上网预约陶艺手作哟。下午1点30分的旅游团来喽，我们的5分车之旅也即将展开。搭乘5分车徜徉在田野之间，感受着风景的变化。同车的旅行团长辈们好热情，不停地向等红灯的路人挥手打招呼，看得出来大家都很兴奋哦。铁道旁边还有落羽松，冬天的时候一定很美吧。休息站还有各式各样的美食与手工商品可供选购。其中一摊茶叶蛋特别受到长辈团的青睐，我问老板能不能拍照，老板笑着说：“我这么帅当然可以啊。”老板真的很帅耶，果然有魅力哦。大家快来看，火车头现在要换到车尾来了。这一幕对长辈团似乎没有什么吸引力。大家都跑去拍照和上厕所了，我倒是拍得很起劲，希望大家都能看到这些小细节。回程的路上，我满怀珍惜地凝望着这片田野，或许是因为对这里有着深厚的情感与不舍，让这一刻特别难忘。期待下一次再度回到乌树林。布袋海景公园高跟鞋教堂，虽然这次是来台南玩，但回程时经过了嘉义的高跟鞋教堂，还是忍不住绕进去拍照，因为真的太美了。只可惜时间有点晚了，急着回台北，所以没能停留太久的时间。这座高跟鞋教堂是金氏世界纪录认证以鞋子为造型的最大建筑物。构思灵感来自一段有关于乌角病女孩的感人故事，象征着翻转贫穷、走出幸福的意涵。高跟鞋教堂高17公尺，宽11公尺，主结构由1269根钢架组成，镶嵌了320多片玻璃。由于安装时每片玻璃的角度不同，建造过程需克服高跟鞋的独特曲线与形状，非常不容易。无论从哪个角度欣赏，都能感受到它的美丽。再长的路，只要一步步坚持，也终能走完。再短的路，不迈开双脚也无法到达。一定要做有意义的事情，不要害怕雄心壮志哦。我是 Emily， 如果你喜欢 Emily 今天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
并开启小铃铛。下期见哦！